张良和韩信都是西汉的开国功臣，下场为何如此不一样？张良祖上五代都为相，自然知道官场水有多深。他自从投靠了刘邦之后，一直是为刘邦私人服务，凡事为刘邦考虑。在刘邦称帝之后，分封30000户给张良作为封邑，张良选择了拒绝，并请求刘邦把两人第一次相遇的地方作为封地，这就给刘邦留下了张良是重情重义的好印象。张良因此也得以远离政治上的漩涡，死后还被封为文成侯，可见张良有着极高的政治智慧。相较之下，韩信就是一个官场小白，他出身布衣，不懂官场的水深，他做事都优先考虑自己。前期在项羽手下打工，由于得不到重用而心生不满，最终在萧何的推荐下来到刘邦身边。在刘邦出现危机的时候，他没有选择立即发兵救援，而是利用此机会跟刘邦谈起了条件。经此一事，刘邦就一直防范着他。在刘邦称帝之后，韩信依旧自满地表现出如果没有自己，刘邦估计早就没了的嚣张态度，而没有分清刘邦是君，自己是臣的关系，结果自己就这样被玩死了。归根到底，张良和韩信有不一样的结局，是他们的性格原因导致的。他们两人就是现在职场的极端，你们认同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